一开始还未有即个学佛观念的亲戚还是朋友，哦，你拢是安怎方式起来引导来劝因念佛学佛的咧？我拢讲我的故事互听啊，像咧像这故事也好无哦，一届去甲阮咧阿兄无，伊就学佛啊学佛啊开始去争社咧强修的时阵，也入了无偌久啦，开始甲叫人讲要甲阮阿兄这辈阿兄无。堂哥哦，助念嘛，就改一个去。阮真诶，较早人4个，我拢改一个哦，改一个去甲改一个提佛珠哦，举拜点，去甲迄王者甲显贵，甲伊伫遐静坐。我头拄9点就困啊，阮12点，12点起来哦，就去甲迄王者甲显贵遐对上静坐，迄14刻，就伫遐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念念叨点偌钟就转啊。像阮后壁一个乌里桑。伊就我伊上福气，我去个念头10遍有啦，10遍的连续，十天了就要出去咯无，逐暗去啦，去有无，逐暗去就念念阿弥陀佛啦，有当时也念金刚经，念煞，对个，我要转来念，伊转来咧，我倒落面床来就来，我讲伊送啊你来，迄个啥，我讲伊来是啥，亲像人咧食薰有无？迄薰迄中阴身啊，咱讲灵魂啊，伊食薰有无？伊即摆咧行无，线轨你看无迄个人形，但是伊若点点有，伊咧形就走出来，这头按遮悬，2尺外悬安尼尔，伊点点，形体伊在生的形体就走出来，伊就讲甲讲说，多谢我甲伊念遐济甲遐济伊的食病拢好，伊着2个癌嘛，2个癌。拢食艰苦啊！伊讲伊的身躯啊病拢无好，真欢喜。但是伊的在生啊，做业做较重，伊的灵魂是黑色的，佫将白色的较无做恶业。伊就甲看到我目屎流来讲，食甘蔗，我甲遐济遐济佛，佫遐济经，伊的病拢好去啊！伊要经去报道啊！伊目屎连流来，伊要去倒去报道？伊无讲我嘛毋知，伊要去啊！咁啊去报道有诶经过咧，像讲迄个三阿兵哥，因为你帮伊念佛了，因病好药中消毒了，来去上身，毋知讲去倒位啦，就是去天顶安尼意思。就陪天顶去。有诶是你帮伊做咧，像即个老先生，要去报道，但是毋知讲要去倒一个所在。爱避着好去啊，无迄。若出世做鬼无，因为你迄病拢长个无，迄鬼我嘛第来看到迄鬼啊，伊死了，伊迄病拢长个啊。在生的时阵会破病，还是讲身体受伤的？系啊，拢长个，伊迄病拢无好去。嘛是得人刷着，中阴身的时阵安尼。就是啊靠，即搭字方便，南无阿弥陀佛也是上经啊，回向互伊，因就会消去啊，业障就会消去，病苦就无去啊。所以你就是常常拢有遮，就是讲，所以你非常相信讲即个念佛绝对是有好处，所以佛法真实的利益。所以讲你非常鼓励讲大家来学佛念佛，已经20几年的时间啦。27年哦。27年哦。系啊。27年的时间拢安尼做。非常难得，非常用心。无啦，我嘛是在咧学啊。念佛太好个啊！系啊，念佛早会去啊，若钱财产早袂去啊。所以你就是了解讲即个佛法是真实得到的好处。咱人世间所有一切拢是暂时的，暂时的啦，就像讲，你着用。强修，然后鼓励种即个学生囡仔，也是讲较善食、较贫苦的人，互因来念佛。听讲你就是鼓励因来念佛，互因一寡迄个。系啊，互因收费啦。收费。系啊，互因迄零用钱的。零用钱。较远的南屯的，台中南屯的一个500，清水的有400，装的300，小朋友。250啊！250所以讲，只要有来强修的，你就拢互，是大概拢互伊嘛？大概拢互伊啊，大概拢爱互因，因无爱来啊。
啊，一礼拜来3摆，你就互伊3摆。即摆4摆哦，一礼拜4摆。系啊，早起去迄3天是4摆。啊，然后你就互伊4摆钱。系啊，4摆钱了因。安尼哦，哇，安尼亲像世间哦，大家拢为着钱咧无用，等到是你摕钱来，叫人来养分安尼。钱较济，也早袂去啊！你若有子孙嘛袂遐开嘛是开去啊！你啊，请人来，互人来念分，互伊一寡功德金对，伊会得解脱啦对。伊教阿弥陀佛结的缘会较深嘛，念愈久就愈深嘛，有这伊就解脱啦。啊，无咧人间食苦啊。是啊，是。就亲像你伫地狱内底看到的，因遐的人啊受苦，病都袂好，病袂好啊，佫无通食，无通休困。啊，逆风一吹，死去还得活起来，佮继续来受苦。系啊，继续佫做啊。所以讲，咱这个人间这个机缘来念佛，爱好法安尼。哎呀，像阮咧堂哥伊拄则讲迄个，伊死去了后，我就12点，啊，就今夜8点有无？去啊，摕佛珠去迄伊子啊，伊是爱啉烧酒，啉迄米酒头啊，啊，就到尾啊，身躯前着酒毒，啊，无来通做工去。啊，因某会骂，因老爸嘛会骂，啊，就啉农药自杀啦。啊，第二摆有救回来，第二摆伊嘛是搁啉啊，因为迄中毒无啉10艰苦啊，啊，搁啉。啊，就甲佫甲妈就严啊，心肝严啊，啊，就啉农药，佫啉无，因做田人讲袂农药啊，就啉就翘去啦，啊翘去，我已经去甲念佛啦，念佛，伫迄边仔有，伫迄即后生伊伫遮，我伫遮安尼南无阿弥陀佛念着连困去啊，连撇个迄棺材连困去啊，啊困去，就迄一个牛头，一个牛头，一个马面咯，两个行入来，迄大门仔行入来，我讲。伊就讲说会菩萨歹势，你若遐时间到，阮来甲伊带去哦。我讲爱着伫遐你甲带去啊，迄阵我咧困啊，啊就甲比啊讲伫遐，啊两个人甲扭起来有，啊扭一个乌影有，啊嘛扭起来咧，啊伊头安尼高高，啊规身躯啦乌扫扫，啊就讲扭起来，讲伊要进去啊无吼，会袂赴，也无会骂呢，我话你进去，啊我就因着整中啊，整两全带出来，啊我就起来讲啊害了我带去咯。啊，经过我讲啊，嘛袂赴咯，佫年外有无？佫年外，伊做鬼啊，做鬼转来，伊迄农药啉落有无？迄种艰苦啊，淡拢爱去啉农药啊，啊农药毋是干那啉一世哦，毋是干一世人安尼7世呢，啊7世啉7世呢，讲哦啊7世遐久啊，食艰苦，啊伊就看到我来依靠，伊讲用伊去遐拢用。伊迄规刀拢会用拍，因为伊是遮去的有，啊，拢会迄大鬼拍啊，食艰苦，啊，我无通食啊，这啉农药，逐工拢爱啉啊，啊，食艰苦啊，啊，就一直哭啊，转来讲，伊讲我这幽防嘛，幽防，你救阿兄哦，食艰苦啦哦，拜托啊，你甲救啊，啊，你哭安尼啊，我嘛无法度甲你救啊，即摆靠阿弥陀佛啦，伊讲要怎靠？我讲来，伊讲你手啊念阿弥陀佛，啊，伊讲。去念阿弥陀佛，我也念袂出来，讲我你就念，讲我就念袂出来。伊迄业种伤重，念阿弥陀佛念袂出来咧。啊，不我就牵伊的手，甲伊牵咧来，念完咧，啊，咱互相照阿弥陀佛来念完，安尼念啊，牵伊的手来，出来念完咧，阿弥陀佛安尼就安尼念落去咧，伊哦，迄啥前白天顶前咧身躯放光有无？啊人飞去天去安尼啊，人飞下，哦，啊身躯咯金色的，啊欢喜啊，讲伊要去啊，我讲你要去倒，讲伊要去啊，我讲啊好啊进去，啊就欢喜啊，伊就流目屎讲哦，伊的鼻拢好，胆拢好去咯，啊欢喜啊讲哦，但多谢我安尼，啊就去啊，啊伊较大尊咯，伊查像咱这人个大尊咯，毋是像迄较早迄三边个安遮大条，哦伊大尊咯，人飞去安尼啊，我就哦阿弥陀佛真是好，我就爱哦。拢爱投资位遮落去，所以我甲我赚的钱拢投资位遮，拢请人念阿弥陀佛。两个食艰苦哦。对，食艰苦。尤其讲到迄个地界啊，系啊，地界规道精生的哦。精生吼，迄种遭受非常大的苦难。安尼，啊，今日非常感恩你吼，有这个时间啊来，互咱分享这个特殊的经验安尼。系啊，结合语言。啊嘛，甲伊真赞叹你讲吼，会使发这个心吼，通人念佛，啊嘛，
希望讲吼，会使你这个心会使更加更较侪人吼，会使来甲你共款，吼，甲这个安南无阿弥陀佛来流通出去，弘传到每一个所在，吼，众生拢得到利益。好，感恩师父，阿弥陀佛。